嗨，今天这个视频是来跟大家一起闻香水了。我不知道怎么回事，去年也是，我一到夏天就特别对新的香水很感兴趣，然后今年也是一到七八月份就又开始迷上了探索新的香水这件事情。那今天一共是准备了应该是11款香水的这个小样，和大家一起来试闻。除了4支香奈儿的香水之外，另外的是两个比较小众的品牌，一个应该是叫 Mandy Terrosa，好像是一个意大利的品牌，然后还有一个是 Maison Posy Guerlain， 反正那个 MFK 那个品牌的，然后一共是11款，所以今天的任务还蛮艰巨的，我们就赶紧开始。好的，那首先呢，咱们从4款香奈儿的这个香水开始。第一款我觉得算是讨论度蛮高的一款，就是这个 Sycamore， 好像是他们的梧桐影木吧，翻译的是，我觉得是一个很香奈儿的味道。我又再一次准备了自制的试香纸，好，我们来。我觉得刚一开始喷出来的时候是一个蛮清新的那种柑橘，柠檬偏柠檬的那种柑橘调，但是非常快就会转到香根草，现在立刻就已经香根草的味道出来了。然后它的这个味道很优雅，然后蛮高级的，你就是有一种香奈儿加香水的感觉。我不知道大家，好像我上一支那个购物分享里跟大家说过，我觉得香奈儿香水就不管哪一款都有一个比较透，然后比较优雅的一个基调，就是就不管它是浓还是清新还是木质皮革之类的，但是它们都有一个香奈儿的一个味道。哎，它到后面开始有一种那个 diptyque 的那个无花果的那种味道，就是香根草之后又有一种那个奶的那种味道。它是一个中性香，然后香调是木质西普调。它的 notes 有香根草、檀香木醛、烟草、紫罗兰、柏树、杜松、粉胡椒和新香料。我其实觉得它的这个烟草感到很后面有那么一点点吧，就我觉得它还是蛮明显的一款香根草的这样一个味道，然后我觉得它确实是男女都可以用的。我觉得男生用这个也不会太软，很舒服的一个味道，然后蛮高级，我觉得这个接受度应该挺高的。然后我觉得这个上班啊什么日常用都还不错，就是质感很好的一款。我觉得它的气质就很适合穿干净那种黑色 T 恤，然后就是很素的一个打扮，但是给人一种非常 professional 的感觉。我觉得它是一个这样子气质的一个味道，这个我觉得大家接受度应该都蛮高的。然后如果你很感兴趣，然后又想买一个比较适合日常职场使用的一个味道，我觉得这个应该可以盲买。但是香奈儿这种系列的香水可能留香时间并不长，我之前是喷去上班过，我感觉好像到下午就已经没有什么味道了，至少我自己好像有点闻不到，要么就是我已经习惯那个味道，但我觉得它留香时间应该没有很长。那么接下来第二款也是讨论度很高的一款，他们的这个爱丁堡，就是这个系列巴黎爱丁堡，然后这个系列都是这个巴黎到另一个城市的这样一个系列，这款讨论度蛮高的，我觉得可能很多人都已经闻过了。然后它喷出来的时候是比刚才那款更清新的一个柠檬，就是很明显是柠檬，就都不是柑橘，就是柠檬的那种一个味道，然后柠檬里带着杜松子之类的一种植物的感觉，就真的是很清凉的一个味道。觉得这个真的很适合夏天，就有一种降温的感觉，就是那种柑橘调的汽水，然后放了很多冰块的那种。它的前调是柠檬香柠檬，中调是杜松子柏树，然后尾调是雪松和香根草，真的就像一杯那种很清凉的调酒或者是汽水的味道，非常适合夏天一个味道，然后应该接受度也很高，但是没有刚才那只梧桐影木给人更 professional 的感觉，这只感觉就是更活泼更平易近人一点的一个气质。然后等到它后面的这个稍微木质一点的味道出来的时候，我觉得它已经蛮淡的了，这只留香应该就是更加的不长，因为我觉得它自己到尾调的时候就已经蛮淡的了。那么接下来我们来闻还是刚才那个城市系列的这个 Deauville， 好像是 Coco Chanel 的家乡，反正第一间香奈儿的店是开在 Deauville， 大家如果看过我以前
的 vlog 的话，我去过 Dolby， 还路过过那家就第一家香奈儿店的那个该叫什么门脸。然后 Dolby 里，因为我很喜欢那座城市，我对它印象很好，很舒服的一个海滨小城，所以我看到这个系列有这个 Dolby 里，我就特别期待，很想买回来试一下。这完全是冲着名字买的。喷一下。这一支闻起来心情真的超级好，就一闻就是那种偏橙子的柑橘调，因为刚才那支爱丁堡是偏柠檬那种比较酸的柑橘调，就很柠檬的感觉，但这支喷出来是比较橙子比较甜的那种柑橘调，就让你心情很好，又柑橘又甜，然后还有一种海洋调，或许是因为 Dolby 是那个海滨的城市。哇，它那个海岸线我觉得就是我好像没看过，就是那么少人然后那么长的一个海岸线，就是感觉你自己站在海边，然后那个海岸线那种宽广的感觉，也是一个很夏天很凉快的味道。然后但是我觉得它偏甜，那刚才那个爱丁堡和梧桐影木都没有那么甜。然后这一支的香调我看一下，它是一个甘台调，前调是罗勒、橙子、香柠檬、柠檬、青柠和苦橙叶，中调是茉莉、玫瑰、绿叶和西提音，后调是广藿香。还没有闻到广藿香的感觉，可能就不是很重，真的是令人心情舒畅的一个味道。然后同样的，我觉得它也是有香奈儿香水的那个，就是很优雅很高级的那股味道。我觉得香奈儿香水真的很神奇，就是你都觉得好像可以在香奈儿的专柜里闻到，就是你走进香奈儿的店面或专柜，你都觉得好像可以闻到这个味道，就很搭。但我觉得这种柑橘调的这种小香水应该都留香不太能行，但如果你不介意它留香时间不长，且它不是一个就是记忆点很强烈的香水的话，我觉得你可以试一下它。它应该就是那种大家接受度会很广的，然后比较清新比较柑橘调的香水，但是它有香奈儿香水的一种高级感在。为什么我每次拍视频我对面楼的那个人都会在对面抖床单？ Every single time 我已经看到他三四次抖床单了。好的，香奈儿香水的最后一支是上一支购物分享里给大家看过的 Le Lion de Chanel， 就是他们这个狮子香水。然后这款呢，我跟大家说，刚才那几支我是一起装在一个小的那个拉链袋里的，但是我把它们拿出来之后，哦，因为我之前是喷过的，然后我都有喷在他们自己的这个纸卡上。然后呢，每次我把那几支从那个拉链袋里拿出来，我都只能闻到这个味道。然后那几个香水的纸卡上我觉得也都是这个味道，就这个味道真的太强了，它一喷出来就是一记响亮的耳光，就一个非常气场非常强烈非常冲的一个很干燥的草木然后皮革调。然后我也跟大家形容过，我觉得它是一头朝你走来的雄狮的那种气势，非常高级，就质感真的很好。但是这个味道不是每个人都能接受的味道。再来重复一下它的 notes， 它的香调是一个东方调，前调是香柠檬柠檬，中调是丹老指琥珀，后调是檀香木、麝香、香草和广藿香。他说它是一个中性香，但是我个人觉得男性用这个味道可能会有点侵略性太强，我觉得它是一个比较 powerful 的女性香，我觉得会更合适。我觉得这个味道应该就谈不上平易近人了，这个味道真的就是那种我说了算的那种气势，但是又很高级，就是那种很贵然后很凶，听我的，我说了算，结束，就是这种感觉。然后我蛮喜欢的，我也回购一支小小四毫升，上一期视频有给大家看过。然后之所以我没有去买大瓶的是，我觉得这个味道可能有点太凶了，可能等我当上高管的时候可以买一瓶来日常喷一喷。好的，那么接下来两支是来自这个 Mandy Torosa 这个品牌，一个意大利的香水品牌的两支小样。我给大家看一下我在网上找的图，就他们这个牌子好像每一款的这个瓶子都不一样，一看就有一种很高级很贵很小众的那种感觉。哦，看它的盒子就让人特别感兴趣。其实我跟大家说实话，这两只是去年那个时候买的，去年我做那个香水试闻的那个视频的时候买的。但是呢，这两只我当时闻了之后我都觉得就是有点奇怪，你知道吗，就它们的味道实在是
不是我所闻到过的味道，就真的是你没有闻到过的味道那种感觉。然后他们就几乎是静静的躺了一年，可能其中那个 Le Mat 我还多用过了几次，但是我今年拿出来闻之后，我又突然觉得他们可以接受了，就可能你需要一年的时间去接受它。嗯，我就觉得果然是小众的沙龙香，就是你可能没有那么容易可以接受它。然后我首先来给大家喷一下这个 Le Mat，就是他们家好像也是讨论度比较高的这个愚人礼。哇哇，它这个喷头，它这个小样喷头超级好哎，就喷出来就很强的一个喷头。哦，这款我现在闻起来突然间就很能接受了，我也不知道为什么，我当时闻到的时候觉得它好奇怪，可能真的是适应它了。然后这款就是一款我觉得比较有代表性的，大家谈到它的时候都是就是一个药感的玫瑰，就非常不妩媚的一个玫瑰香。我看到对它的形容都是那个老中药铺里的那种，你知道重瓣玫瑰，然后干的感觉，回去泡水喝的那种玫瑰。不瞒你说，我觉得它其中有那么一点点果香哎，因为我刚喷出来的时候，我觉得我是有闻到那种荔枝感的。哎，对，就是又有药的感觉，又有点荔枝的味道，但是又是一支玫瑰香。我来看一下它的 notes 哈，它的 notes 有肉豆蔻、胡椒、宫丁香、天竺葵、玫瑰、广藿香、cashmere woods， 还有不雕花。然后好像说它其中最明显的气味就是玫瑰和广藿香，然后是什么不雕花，但是不雕花我不知道是啥啊，但我不知道我自己是从哪里闻到了荔枝味，但现在没了。刚喷出来的时候我觉得是有那个荔枝感，但是它并不清新，一点都不清新，就是一个很沉，就比较沉的一个味道，一点都不花果香的那种气质，但它是一支玫瑰香。如果你嫌平时用的玫瑰香，然后那些果香调的玫瑰香显得人太柔太弱的话，我觉得你可以去尝试一下这支。但是它真的不是你想象中就是玫瑰的味道，就我觉得它是一个很陌生的花香调，但我现在对它比较能接受了，就我日常喷它我觉得也是 OK 的。就是去年刚买回来试闻的时候，我觉得好奇怪哦，这个味道就是从来没有闻到过的一种感觉。然后我觉得如果你是比较喜欢重口一点的味道的话，可能才比较好接受这个品牌的香水，至少我闻到这两款都是有点神奇的比较重的一个味道。然后它就是一点都不是那种清新挂的，然后一点也不是那种很软很温柔的那种路线。好的，接下来我们来试闻这支 Osung， 就是圣雪。这支我印象中是更加奇怪的一个味道真的还是很奇怪这个味道。这个也是一种我从来没有在香水里闻到过的味道的那种感觉，有一种金属感，我觉得蛮强的金属感，很像你去欧洲那些国家的皇宫什么参观，然后他们经常会有一个那种兵器陈列的那种展馆，就以前他们的什么这个国王的铠甲呀，那个国王的什么就是马鞍啊什么那种馆，就你感觉这个应该是那种地方的那种味道，就是有一股很奇怪的金属，然后冷冷的一个味道。我来给大家看一下它的 notes， 这个真的是一个很陌生的气味，对我来说，就不是你日常生活中没事会闻到的一个味道。然后它的 notes 是天芥菜、蜂蜜、野花、葫芦巴是什么？然后花椒、肉豆蔻、丹老酯、鸢尾花、没药、安息香酯、安息香、檀香木。琥珀、沉香、焚香、秘鲁香、纸和麝香。然后呢，他说他其中最明显的气味是没药和焚香，然后第三位竟然是蜂蜜啊！我不觉得有蜂蜜那种甜的感觉，我觉得真的是一股很奇怪、很冷的味道，有可能是那种焚香调吧导致的那种冷感，但是它没有烟的感觉，它没有那种烟雾感，它就是那种兵器感。金属的兵器的那种感觉。我印象比较深刻的是我当时买这支试香的时候，我有看一些评论，就有一个人说闻到这个味道感觉自己被就是驱魔了，就感觉自己是那个魔。我现在觉得相比之下刚才那只愚人真的是很平易近人了，这只真的太怪异了，它不冲它就是奇怪。然后刚才这两只这个 Mandy Terosa 的都是 Extrait de Parfum， 就是纯香精，不是那种浓香水、淡香水，就它不是 Eau de Toilette、Eau de Parfum， 它是 Extrait de Parfum， 所以它是比那个
欧德巴赫方更浓烈，所以我觉得大家如果对这个品牌感兴趣的话，就千万不要盲买哈。好的，接下来是五支这个 Maison Francis Cuc de Rien 这个牌子的香水的中小样。我觉得这支视频有很大的成分是因为我太好奇这个品牌的香水，就导致了我就是开始了新的一波香水小样的购买。我是从蛮多那种 YouTuber 的视频里看到关于这个品牌香水的讨论，那当然他们讨论度最高的应该是 Bagahat Rouge 540这两支。那这两支 Bagahat Rouge 540呢，我放在最后再跟大家一起闻。我们先来闻一下这个品牌其他的几款味道，其实完全是因为我想去试这两支才又顺便买了别的。首先咱们来试这支Grand Soir， 它翻译的是巴黎夜色嘛，然后它里面有一段就是描述，大概讲的就是利用这个美好的夜晚去享受这个巴黎的夜晚，不睡觉就是 Soir Hey， 在巴黎试闻一下。我觉得这个味道就是一个很法国香水的一个味道，就我觉得巴黎的那种高档的老牌百货商店里面就是这个路数的味道，就是有香草然后木质调的一个香水，就是很法国的一个香水味道。我一闻到它的时候，它让我想起那只黑之黑，就是 Tom Ford 的那个 Noir de Noir， 但是我觉得它比黑之黑要香草就更甜一点。我觉得它或许比 Tom Ford 那个 Noir Book Farm 还要更甜一点。然后它的 notes 是琥珀、丹老纸、安息香、香草和零零香豆。我觉得它香草超级强的，琥珀也是，我觉得可能是琥珀加上香草吧，就让它的那个甜感比较重。这一支是 Eau de Parfum， 就是浓香水哦，然后它确实是比较重的一个味道。我觉得如果你喜欢 Tom Ford 的 Noir de Noir 或那个 Noir Parfum， 这支就和他们很接近了，但我个人好像还是更喜欢 Noir de Noir， 因为它里面还有更多木质的一个味道。但是我觉得它是一个很适合冬天的一个味道，我冬天应该会就是拿它出来喷一喷，就有一种温暖的感觉。好的，那么接下来呢，我们来试两支他们的这个乌木系列的。他们这个乌木有一个 Oud， 就是乌木，然后还有一个 Oud Satin Mood， 它的什么丝缎，对，丝缎心情。但它其实这个系列还有只是 Wood Silk Mood， 但是我看了一下那只的 notes， 我就感觉我可能不是特别感兴趣，所以我就只买了这两只，一个是 Wood， 一个是那个 Wood Satin Mood。 那只 Silk Mood 的描述好像是会比较往那个柔一点的方向走的。好，我们首先来试这只 Wood， 就是它的这个乌木。这支味道有一点陌生，但是又有一点巴黎。怎么办，这个牌子的香水是就是都是巴黎的味道吗？巴黎陌生区域的一个比较老的小型的酒店的那种感觉。它应该是一个东方调的香水，对，它第一句话就是说它是来自神秘的东方啊，就是从这个老挝来的这些香料的那种感觉。哎，我觉得这个就是很法国人对东方的那种味道的一个诠释，对，就是一个很法式的东方调。那我的这支呢也是一支Extrait de Parfum， 就是纯香精，所以它是比较浓的。然后它里面的这个形容就有说是有麝香和香草围绕的一款乌木，然后还伴随着这个香料和美食调。我觉得它的那个香料感可能是给我造成一种陌生的味道的感觉吧。然后他说的美食调，我觉得是在比较后面才会出来的一个味道。这个 notes 里面是藏红花、懒香脂、乌木、广藿香和雪松，很明显的木质调。我觉得他说的那个香草和美食调不是特别明显。总的来说，他给我的感觉就是一个巴黎一个陌生区域的铺着那种绒绒的地毯，然后有花色的绒绒的地毯，那种老酒店的一种感觉，但是蛮高级的。然后就是那种法国人对东方味道的一个诠释吧。我觉得这款算是我闻过的乌木的香水里面比较特别的一个味道，就是
让我感觉比较陌生，就不是那种传统的乌木香水的那个走向。然后接下来我们来闻这支 Woodsetamu， 然后我买的是一支五毫升的中样吧，然后它也是一支 X-High 的 Buffon， 就纯香精哦。哎，它的液体是这种棕灰色嘛，灰灰的棕色。这个我喷在纸上不知道会不会有颜色哎。它喷在纸上真的会有颜色哎。哎，我觉得这个是不是没办法喷在白衣服上会留下颜色？这熟悉的味道，这个。咋说呢，有一种那个 Jo Malone 丝绒玫瑰与乌木的感觉。哎，对，它比刚才那只 Wood 就是要更有那个花香的感觉，更有一点点柔，然后也有那个我觉得大部分乌木香水会走的一个走向嘛，就是那个木质那个木材比较突出的那种感觉。然后我觉得它比丝绒玫瑰与乌木更light 那么一点点，就我觉得丝绒玫瑰与乌木好像更spicy 一些。它的 notes 是乌木、香草、玫瑰、零陵香豆、安息香和紫罗兰。香草玫瑰就是那个丝绒玫瑰与乌木的感觉，就如果你喜欢那只丝绒玫瑰与乌木，但是感觉它侵略感稍微强一点的话，我觉得你可以试一下这支的。我个人觉得它比那只要更 light 一点点，更有一种那个果香调的玫瑰加乌木的感觉，就我觉得它可能比那只还更好让人接受一点点，更亲近感强一点点。但是我觉得它就没有惊艳到我，可能因为就太熟悉这个味道了。好的，接下来我们来闻这两只巴格哈库540。我查了一下，这个应该是巴格哈是一种水晶什么巴卡拉水晶玻璃的一个意思，它是法国巴卡拉城产的精致玻璃啊，所以也不是水晶，因为我看到这支香水的翻译是红水晶，但看来是红玻璃水晶，红水晶玻璃。然后这两支，一支是 Old Buffon， 一支是 X-High Buffon， 就一支是这个浓香水，一支是纯香精。那它被讨论最多的应该是它的这个 Old Buffon 就浓香水哦，我真的很期待，因为我真的听了非常多它的好话，就是感觉它现在就在这种香水的 YouTuber 里面就特别火。就我买回来其实已经闻过了，但是吧，可能期待值太高了，就我没有很懂得它那么惊艳的点在哪里。它是一个很好闻的味道，它有点像那只 Maison Margiela 的 By the Fireplace， 就我觉得它有那个话梅的味道，但是它比那只要甜一点点。然后我看到的香水博主就是有描述它是有棉花糖的味道，我觉得可能是因为它有一点点那个甜甜的感觉吧，但我觉得其实还好，不会过甜。哎，但是它很快它的那个话梅的味道就过去了，它后面的味道就，我不知道为什么我就越发的闻不清它的味道了。因为我看到的那种香水博主都说它的这个持香哦非常的久，然后说它很有标志性，就是别人闻到都会追上去问你喷的是什么香水。但是我不知道为什么它后面的香味对我来说就是我的嗅觉对后面它的那个味道就不敏感嘛，我就越发的有点搞不清它后面是什么味道，闻不出来。就是我知道它有一股味道，但是我闻不出来那是什么味道了。我来给大家看一下它的 notes， 它的 notes 蛮简单的，前调是藏红花，中调是茉莉，然后尾调是雪松和龙涎香。哎，我一般觉得龙涎香我闻起来还挺明显的，但是我真的闻不出来嘞，就它对我来说蛮淡的，我不知道为什么。我看到其他的博主都说它是很浓很明显的一支香水，但是我闻不出来它的味道了。到后面可能我这个人就是对香水的那个太重口味了，就是平时那种木质的闻多了，你知道我现在闻不到它的味道。我要来吸一下咖啡，我觉得就是有一点话梅，甜甜的话梅糖，然后蛮有质感的，就它蛮高级的一个味道，就是一点都不 cheap， 一点都不也不是你熟悉的一个味道。然后接下来我就闻不到了，就它对我来说好像是一个蛮可以日常去用的味道。
因为我看到的香水博主是说这个味道可能要你在一个什么特殊场合去用啊，就说它是比较浓比较 signature 的一个味道，但是我闻不到，我闻不到它的味道了。好的，咱们来试一下它的这支 X-Head Parfum， 就是它的这个纯香精。然后我看到关于这两支的测评，其实就是有说它这两支其实是不太一样，就不是你想的浓香水就比纯香精淡一点，但其实是一个味道。他们是说它其实两支给人感觉还蛮不一样的。哎，这支的那个话梅感更重，壁炉火光的那个感觉更明显一些。哎，然后它有杏仁的味道耶。哎，这支很神奇，有一股杏仁味，就刚才那个话梅味之后又有一股苦杏仁的味道，然后有一点点金属感，可能是那个苦杏仁那个苦味带来的一点点那种冷冷的金属感。我们来看一下它的 notes， 前调是藏红花苦杏仁，中调是茉莉雪松，尾调是木质调和龙涎香。我觉得它就比刚才那只 Old Parfum 存在感更强一点点，但对我来说还是并不是那种 X-Head Parfum 应该很强烈的一个味道。但我觉得它是一个冬天的味道。我觉得这支夏天有可能太美食之类的那种温暖感重了一点点。但是说真的，我不知道为什么这两支我闻不到，就是我认为它应该给我的记忆点更强，然后它应该更浓重，但是我闻不到。哎，就它让我感觉就是很挺淡的那种话梅，一点点甜，一点点花香，一点点木质的那种感觉，就是很淡，然后我闻不到。你看我喷了两下它的这个纯香精，但是我要这样子去闻，然后我都没有能闻出它很明显的那种记忆点。好，我觉得渐渐的空气中有一点那个香草感，就有一点那个他说的那个棉花糖的那个甜感渐渐的有出来，可能它就是一个非常平衡的一个味道。然后我觉得如果你是喜欢比较低调一点但是又有质感的味道的话，我觉得你可以去试一下这支的。就它的好评真的太多了，导致我对它的期待值特别的高，但是我闻不太到它的味道，就它对我来说可能比较淡吧，就比较淡雅的一个味道。但是我觉得我应该比较容易可以就是去用这两支，我觉得它一点都不冲，然后闻起来是蛮舒服蛮平易近人的一个味道。然后我比较不担心他们会就是被我放着用不掉，我比较担心会放着用不掉的应该是前面那支 Mandy Terosa 的 Old Song， 就那支圣雪真的太奇怪了。好了，那今天要闻的11支香水都闻完了。那我个人觉得香奈儿的四支我其实都蛮喜欢的，那四支我应该都可以用掉，除了那支 Le Lion de Chanel 可能日常不太好用。然后 Mandy Terosa 这个牌子真的给我了一种距离感，就我感觉这个牌子的香水可能轻易不是那么好接受的。然后我觉得那支 Le Mars 应该比较容易用掉， Old Song 真的有点陌生，有点太陌生了那个味道。然后我最期待的这个 Maison Pensée Cœur de Jean 这个牌子 MFK 这个牌子呢很巴黎，我闻完这五支我就觉得这个牌子是法国巴黎法式香水的感觉。那两支乌木我都还蛮喜欢的，应该是我比较容易用掉。然后那个 Grand Soir 就是那个巴黎夜色应该是冬天才比较好用。然后呢我最期待的两支那个红水晶就是我闻不太到，所以那个日常我应该蛮容易用掉它。我觉得那个我应该可以喷去上班，因为我真的闻不到那个味道。我下次喷出去让别人闻一下吧，就他们闻不闻得到我身上的味道。好吧，那今天的这个闻香就到这里了。大家就是香水种草需谨慎啊，就是一定要先去自己要么去专柜闻一下，要么像我一样买些小样回来试一试，千万不要盲买大瓶的。因为你看这种描述很多时候你亲自闻到的时候会觉得和你听到的描述完全不一样，就因为每个人的那个感官的感觉可能比较不一样吧，就是我闻到它想到的那个意境想到那个画面和你闻到它可能是完全不同的。好了，那就先到这里了，拜拜。